生做一半期，点点做你的记忆，爱你的心也过爱一世。建宏，是，歹势啦，互你一个人佮做甚物讲代志？哦，不要紧。恁讲了安怎？还好啦。啊，不过你看起来敢若无啥欢喜呢？敢是苏先生无愿意支持你的想法？无啦，不是啦，苏董是真支持我啦，啊，就是讲伊有开一寡条件，我即马搁咧考虑。生理人开条件，这真平常的代志啊，尤其是针对流行感冒的药品，特别来检查一寡所有权的问题，所以哦，一定特别小心。不要紧啊，这方面我已经替你处理。啊，苏先生是开什么条件？这我自己处理就好啊，我还有考虑较详细的。建宏，苏先生做代志是有较慎重啦，啊，不过我感觉伊考虑代志拢真周全啊。上重要的是，伊有足侪资金的，是恁合作对象，所以我认为，就算讲伊即届有开什么条件，互你吃亏，这拢不要紧啊。因为你即马一定要创造机会，才有办法重新站起来。用心啦，我会好好考虑，我袂你失望。我事务所的代志拢处理好势啊，无影啊，安怎食饭？这安怎先？无啦，我即马规个头壳拢咧考虑公司的代志啊，我乖安尼小整理一下，啊，今日互所长一个答复。敢有这么赶紧？所长就讲愈紧愈好咧。我知影。无，你好好想看卖啦，我先转去。是的。不要紧啊，等你有闲再讲。我先转去啊。啊，拜拜。是公司的代志啊。啊，敢要跟我讨论一下，还是有甚物所在需要我斗相共？没啦，无啥代志。公司的代志真多，你压力一定真大。若是有人能替你分担，你就应较轻松啊。出现回来，你跟我再见面。安尼，你会用车回来公司啊？有啦，我甲讲啦，啊，不过伊敢对我袂谅解，就无答应。是因为凯莉的关系哦、喔。应该是。安尼讲起来，虽然对凯莉还是有感情啊。这我都不是真确定的。唉，因为虽然真袂谅解，这凯莉甲我代理权抢走，甲害甲破产。阿妈，你害甲伊去坐监。凯莉安尼做，做人当然甲真失望啦。啊，不过，不管咱甲凯莉的关系最后结果是安怎，我拢希望讲，莫因为安尼，就甲俊贤拍歹感情。就知影。虽然讲即摆俊贤对你真袂谅解，啊，不过，伊是一个真善良的人。而且我爸妈也真疼惜伊啊。假使讲恁两个若是姻和好，我相信俊贤一定慢慢就会看到你的决心，啊，够你的忏悔，啊，伊真有可能会转来甲你做伙打拼。俊贤若是原谅你，安尼我爸妈应该也会体谅你，啊，就总还是去找家，买较放心啊。你关系你要算破嘞，我真就惊，无你伫我身躯边啊，我唔知讲我有法度继续支持落去无。即阵仔你对我的付出，我拢放伫我的心内，我相信爸妈咪感受着你的心意，你一定要继续坚持落去。阿仔。
我无陪伫你身躯边的日子，你会感觉真孤单、真寂寞，这我应体会。因为即阵仔你无住伫厝诶，我嘛有共款心情啊。啊，毋过我知影分开是为着咱未来的幸福，所以这一切哦，拢是代替等待。尤其是最近啊，你若是有闲，拢会倒来陪我甲弟弟。所以我了解你为了咱这个家打拼的心情。廖安，你的谅解甲你的了解，对我来讲是上好的鼓励。有你伫我身边啊，我才有迄个气力去面对困难，甲人生所有风风雨雨。你哪会袂困？你原来知影这么晚？你是安那最近，逐天都爱无闲，到这么晚才入门，搁甲皮克王做伙着？妈，我真正伫宿舍内底加班啊，你嘛不能讲啊。而且伊即马才着转去陪伊某囝，那唔相信，卡入去问啊。既然伊着转去陪伊某囝，你哪会搁唔放弃？哪有啦？有啊，无我看袂出来晓。安琪，你是一个这么好强的人呢，你逐项拢要甲人争第一，你敢真是甘愿做伊的细姨？甘愿安尼逐天戆戆啊等平建宏，什么时阵才要敲电话找你出去？妈，你莫搁讲啊啦，我真正伫无闲，我的公司啊。好啦，我甲你讲，我无闲啥，我已经找到机会哦，用去收你迄赊金无？对迄款人哦，莫咧浪费时间啦，做好你的工课就好了。为了免浪费我的时间啊，我利用迄张董事长去修理伊就好。倒一个张董事长？就迄个张正德啊。啊，伊甲遐代志是啥关系啦？原本是无关系，啊，不过前几工啊，伊找平昌约出来见面，伊讲哦，伊想要投资商店街，佫想要请我做伊好的顾问。唔准你接伊工课！妈，这么激动要创啥？我着想讲，伊看起来真有诚意，而且费用哦，够在我开，我着答应啊。我讲卖接就卖接啦，即摆若搁敲电话给你哦，你着甲提掉，较无代志啦。是安怎？我答应伊的委托，你这么紧张啊？进前伊毋是甲你有起冲突，而且对你态度这么歹着，啊，即摆雄雄找你做伊什么法律顾问，你袂感觉足奇怪？我是感觉足奇怪啊，啊，不过伊即个态度真正改变真多呢。安尼就搁较有问题啊！上早伊头壳内咧想啥，想要变啥吧？反正啊，紧甲提提调吼，莫甲迄个迄种人交叉啦。妈，代志无这么严重啦，平平这么紧张。虽然讲我进前甲伊有一点仔冲突，啊，不过讲反讲输反输啊，伊哦是看中我的专业才来找我。律师这么多啦，谁人看看都来找你，非得你听我的啦，提提调就对啦。你今仔是安怎啦？你进前对我工课就无咧插手啊，是安怎今日反对？你还知影呢？商店街是一个大生意，我无想要放弃。你哪拢无爱听我的啦？妈，是不是因为进前我甲迄张董事长讲我想要恶职，你咧烦恼？你放心啦，恁查某囝无这么好欺负。我无爱跟你讲遐多啦，你都莫接伊 case， 安就对啊啦。好啦好啦，我是你的查某囝，处理的代志我一定听你的。啊，不过工课哦，你莫插手。晚安。这边请。买单喽。谢谢爸，多谢哈。谢谢光临，下次再来哦。谢谢，拜拜。哇，休困了，休困了。文姐，迄叔叔的吼，我送你家上啊。好吧。来。啊，安尼无闲规工落来哦，虽然是真忝啊，
啊，不过心情足嗨的。我看你是看到一个海吧。我无遐尼现实啊无，我是因为有成就感，我才愈做愈欢喜啊。当然啦，若是有钱当赚，安尼上好个啦。嗯。我看今嘛有人会海翻天啊，因为对囡仔开始哦，咱的店哦都盈余啊。真是的哦。嗯。来，我看嘛。 哇，哎，想袂到咱这样紧哦，本就开始转来咧啊！哎，如果这内底有一部分哦，咱来出租，啊一部分来做家用，剩的哦爱做店的资本，所以其实蛮不错嘛，真的。无差啦，我连起码这么无用，嘛无时间我袂开钱啊，多趁这时阵哦，加欠一寡。上重要的是，咱店的生意会当大家拢这么好啊。 阿弟阿文姐，我想要跟你参详一件代志。什么代志啊？阿德母亲节要到啊，我拄则算算的哦，我感觉会当买一个礼物送阿姆呢。你竟然想到这么周到，我倒要想到遐去嘞。无啦，就迄天阿姆是来店里的，啊，伊时阵我忙不过来，那个阿姆就甲我斗骹手，我足感动的。 所以我想要订母亲节迄天哦，送阿母一个物件，啊，替咱替我交好伊吧。你要到做伙去哦。我嘛做想要甲你做伙去的，不过我感觉阿母即马是无法度完全接受我，我惊我去哦会做碍伊哦。小姐，我嘛迄天我甲你斗骹手，这就表示已经落难啊，这是一个真好开始啊。 你都应该好好把握这个机会，干嘛把感情一个啊？不是啦，阿弟母亲节迄天哦，甲你斗阵去送礼物，我惊阿母哦会想讲我是不是有啥目的？嗯，你本来就想要巴结你未来大家官，敢毋是？哎，你讲我哪坦白啦，人我的面皮是足薄的呢。做新妇哦，面皮就是爱变，愈变面皮就愈高。哎，我看安尼好啊。 等一下哦，咱就做伙来看爸交妈。安尼刚好。嗯，我回去阮家有啥物唔好个啊？咱有趁母亲节进前加开几桌，安尼母亲节迄天咱才去，阮妈就袂感觉家己叫啊。不是啦，我。好啊，那小姐，你莫考虑我啦。你要提出你做蛋糕的精神，我相信总有一天，阮妈一定互你感动着啊。 俊仁对迄个Kelly嘛是还阁放袂落心呢。唉，我想想哦，我是也无应该遐尼冲动，甲俊仁讲一寡话无的，安尼一定影响到伊心情的啊。唉，进前吼，伫咧感情上，你安尼伤害俊仁真深啦。啊，但是拜俊仁倒转来，我甲你讲，伊若是有啥物所在，咱会当甲斗相共的，你就尽量去做啦，吼。 我知啦，我相信俊仁哦，嘛是个人动作家己人咁快。妈，阿姐，阿姐，刚才你还袂困啊？阿姐，嗯，阿妈今晚你去走顿啊？啊，多谢，今晚才有时间等来看恁啊。我甲小仙哦，大家拢爱无闲，顾生理，顾店，多谢等大洋了，阮才有时间啊。嗯，啊，恁爸咧困啊呢？无要紧啊，下当陪开讲哦，嘛袂歹啊。好嘞。 不过啊，今日等下陪妈，我先去后顶我找下。不，不是啊。免想遐济啦，我是真正有物件爱看，我先去后翻。好，慢慢。啊。啊啊，阿天，咱咧无闲规工，巴肚枵无？啊无，我来煮一下物件，我煮宵夜，恁吃。啊，免啦。我有做蛋糕等下，啊无，你甲文姐伫遐开讲，我去切蛋糕，互恁食好不好？哎，免。 你人客啦，那好意思哦，你安尼无用，啊无无，今日我话我替你接，我你自己开讲，我来，我要紧啦，我要紧，你陪你。哎妈，这个，包你，身体无爽快哦。不是啦，不是，哦，啊，最近唔知你安怎，唉，不会啊款啦，最近脚后拢常常安尼酸痛，袂记得咧啦，哦。
我知影啦，你一定是血瘀循环不好，我替你抓抓的。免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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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无好本，给你抓倒来，你免歹势啦。哎呦妈，你个放轻松，互小陈替你抓者。嗯，小陈哦真好料。嗯，安尼哦。系啊。哦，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小陈，无啦，去七等高。嗯，好啊。啊，你安尼恁安尼直点的，无闲规工啊，佮互恁回来，拖这个事后我，实在是有影。 哎呦妈，你妈安尼讲，我是你后生，你这么客气，我就没关系呢。好啦好啦好啦。阿母，干伤大力啦。袂啦袂啦，你手会酸无啦？袂啦。你唔是你搞马亚玲啊？ 阿母叫阮去别家斗相共。哦，我来啦。无要紧啦，我来就好啦。小陈多谢你啊，对阮妈这样体贴着。哦，遐无啥，阿母就亲像我家己妈妈共款，连到是你啊，拢袂对阿母较贴心呢。嗯，无差啊，即摆有你哦，这样贴心的媳妇，我这个后生就当你边仔娘啊。 讲真个啦，你平常时接驳动作应该真辛苦啊。即款我为着我，前厝阮爸阁嘛真痛，你有影即段感情付出遐尼济，啊真正真毋甘，啊真感动诶。诶，然后我即一切哦，拢是欢喜感恩诶，我想叫我拄着一个对我遐尼好诶男朋友，所以我感觉足幸福诶。嗯，所以我希望哦，我身边诶所有人哦，拢会能过较足幸福诶。 多谢你啊，够我妈一寡时间，我相信总有一天啊，阮妈一定尽心祝福咱俩。嗯。你讲，你请安琪做你的法律顾问是啥物意思？ 我唔是已经甲你讲，请你卖过来交了阮母仔囝，你是安怎要安尼做？你是卖生气，我迄阵也无歹意，我只是希望会当摕一寡机会含查某囝做伙啊。顶边我已经讲较足清楚啊，厝下咱个人过个人，田某狗水无流，你都爱按怎才会放手哈？我只是准备弥补恁啊。阮母仔囝过较真好，无需要什么弥补。你安尼一直接近安琪。 万一若会知影真相，是要安怎？知影真相是该安怎？我确实是伊的亲生爸爸。袂的，为你这件代志，你若不紧取消，我会逼安琪死透。阮搬离开这，去一个你永远找袂到的所在。你袂用安尼做。你若放手，就是逼我安尼做。我话讲出嘴，就一定做到到。 卖假话趁钱，哪有可能袂甲我合作？我也要决定啊。若不是讲你用小钱无甲我拐上船，我是无可能替你做代志。莫讲我遮尔委屈啦，啊！若不是我，你早就互这主逼甲跳头啊。哼！哎，我看你嘛是无别个选择，卖阁惊啊，嗯？ 你要来算讲，我咧得感谢你，我无需要你感谢，我爱你替我赚钱。安怎？也是要甲钱作对，唔肯捧我的饭碗，嗯？好，所长，要合作的，除了你讲的，要给我一半公司的股份以外。 我阁要分两厘，而且这公司的经营，一切拢我来负责，你绝对免插手。
对啊，是唔对啊？即卖是你来救我，唔是我救你。甲高公条件，你莫讲送救送啊，咱其实是咧互相利用。我知你有真侪顾虑，所以你唔敢面对尊贤。你再去利用我来对付伊个尊贤。就算是安尼，你安怎？你若想搞怪，我就甲你换掉，用别人来对付伊就好。你若换一个人。 这人无可能比我更加了解杨俊恒，嘛无可能比我更加了解天良。到一天若是让伊东山再起哦，我看你也准备出来等。杨俊恒也不是偌厉害啊，我根本无甲伊看得见。你嘴安尼讲，现在应该不是安尼想吧？我看你应该心内真惊。 啊，唔知你浪费时间找我这只林嘉宾。平建龙啊，我以前看你敢那真可惜，原来点点才三万公啊。啊，哈哈哈。啊，不过你莫忘记的啊，你即马是一无所有，根本无资格搞法帕拉克。为着我什么拢无，我都唔敢阁输一届。 你若真是要合作，这条件都要照我讲的。啊，若无就免讲。好，我同意你的条件。啊，不过你嘛要乖乖听我的话哦。该对付俊贤的时阵，不要替我出力，绝对袂用软软的。你放心啦，你若是我经营公司，甲需要做起来。 我对阮太太佮我个囡仔有交代，虽然一部分我会配合你，但佮我提醒你啊，咱即马是坐共这只船，你若敢反背我，大家会做伙死。这边你烦恼，应该爱做的代志我都会去做啊。我讲几个代志，我先来走。 咱去别位重新开始，你敢愿意？俊贤，假使你永远不知我去用糟蹋的代志，那你无得靠，你都别去嫌我。 你讲啥？你讲讲一个笑话麦。俊贤，你无必要甲他大声声，你无必要这样想。一点仔计都无。因为Kelly已经甲他有当做伙。哎，美容。俊贤，我感觉你有滴个，唔无我跟你行，讲我一撮是白走。来，紧紧你来坐啦哈。 来找我有什么代志？啊，无代志，敢就袂用来找你哦。你哪安尼讲啦？是妈叫我来看你，伊讲你哪有闲哦，等阮家坐坐。无问题啊，我本来就想要赶紧哦去看下爸阿母呢。
俊贤，你这阵回来有找凯莉无？阿姨刚甲你讲着，伊甲建龙恩怨。我就是为这件代去找伊的，啊，不过伊为了讲话，建宏嘛有建宏讲话，不论是建宏还是凯莉，我拢对伊真失望。所以建宏请我去个公司，甲伊做伙拍拼，我拒绝伊啊。安尼讲，你是较同情凯莉？对凯莉，这个代志嘛做得真唔对，我袂替任何一个人讲话啦。其实，在你的心肝内，你也是较同情凯莉对无？我是同情凯莉，并无表示我原谅伊所做的代志。我会同情伊，迄是因为伊是为了爱我才咸着咯。啊，不过伊手段伤过超过，那真正像建宏所讲的，伊是为了成功。才甲老公做伙，我真正无法再接受。你甲相做伙，你会这么计较？这也表示你对伊还放袂落心吗？是，凯莉的所作所为，我实在无法当原谅伊。啊，不过我会当了解你想要甲伊斗相共的心情。因为当初我伫王小燕受的伤害，你嘛是无顾一切想要救我，迄种心情同款。啊，不过我真正足惊你为着凯莉阁受着伤害，因为即摆凯莉背景阁较复杂，欠下的是非嘛足多，你真正无可能当遐尼简单就阁恢复过去迄款关系啊。林凤，多谢你。你讲话，我好好想清楚，才来决定要安怎做。我希望你有啥物想法，拢会当甲我讲。就算讲我无遐大，让你啥物意见，上无我咪当做一个好听众啊。这是当然啊，我即马干焦剩你一个人，会当讲心内事。其实虽然咱两个已经离婚啊，啊不过对我来讲，你就亲像我上好的朋友，啊够亲人。俊贤，我跟你讲个代志，你才好啊，康姐。我知影，雷翁多谢你，时间差不多啊，你先回去。我先来。拜拜。走来看俊贤，啊我咧，我心肝内藏遐尼侪秘密，我是要安怎面对俊贤，甚至甲俊贤过一世人。
觉，你在我心里永远不变。放下一切对照，那个时阵我就想要讲好。后来我行李款款的，行到因家路口，也不过我煞无勇气。我感觉我跟你实在做见笑，我已经无资格。我踮伫伊的身躯边，哼，想袂到你会看破，安尼真好啊！你为什么要糟蹋我？我是倒位对不起你。啊，我敢对你偌歹？我帮助你报复裴建宏，让你今日去变到这么悬，这不是你心肝内想要滴嘞？也不过我所做一切，拢是为着要当伊准下身躯边。做人唔通伤贪心，你今日所做的，就是牺牲你的爱情所换来，这是你付出的代价。我过去一直甲裴建宏当作是我家己的外孙啦，也不过一直甲即阵我才知影讲，害我失去准的人是你。是你利用我，为着要帮助春兰东山再起的心情，你又怪我管袂紧哦，甚至你糟蹋我，连我失去春兰，你嘛害我失去我一世人上爱上爱的人。既然你家己感觉无面子去见杨俊仁，安尼以后你就莫阁想伊嘛。世间好的查甫人往往是，我就是其中一个。只要你能愿意对我，我予你啊比杨俊仁加几啊倍。搁再讲，即摆裴建龙要告你啦，这种官司嘛爱我替你解围啦。你是巧巧人。你应该会用自己好的选择。好啦，明仔透早伊当要叫我拍球，有你陪我去，肯定一定真闹热。较早等伊困咧，明仔透早我来接你。等开票哦，无啊，阮票转了后就转去办公室啊，啊嘛唔知迄边情形安怎。哎呦，啊恁哪会拢无去甲关心一下啦？啊，我伫咧厝内等电话等几波啊，啊都拢无消息。即马竞选总部迄边哦，一定足紧张的啦。哎，我来接，我来接。来，我来。哎，喂，冰秀啊，啊，当选啊！我再甲因讲啦，啊，你甲徐东讲恭喜咧，哦，你先莫用，好，再见。
哎呦，你有听到啦吼？平常较电话来讲，恁几位已经当选啊啦。啊，即马才几点尔？平甲要开完啦。有啦，平常啊讲吼，着竞选总部的人吼，报票转来。啊，即马已经超过一半，较定赢啦。啊，等下哦，因都要伫竞选总部遐家己宣布当选安尼。平常啊，咱大家来斗老咧，行啦，紧来去啦。哎，我无兴趣啦，我甘愿哦坐只渡久，慢慢去看到咧后摆。啊，无散步啊？妈。我也无想要去啦，啊，只有吼，伊欢喜就好啊，无需要咱遮吼配家己啊斗老咧啦。哎呦，三宝啊，啊，咱若是拢无人去甲徛台吼，啊，团出去，别人讲叫是讲咱到底袂赴。妈，做你放心啦，啊，只有因当选啊，因欢喜行，才袂去管别人乱想的，而且吼，咱无遮尔重要啦。啊，不过哦，这是恁姐的意思呢，啊，恁无要互随同阿明主。 嘛，都爱小顾虑一下明秀的心情。阿姨，唔是我无顾虑着阮姊的心情啦，是当初阮姊夫吼使人阮姊也袂着去，我都去买票，我都真袂爽啊啦。我即马顶一届避免啊啦，我有去无去哦，嘛无差啦。啊，不过，妈，这件代志你就唔卖管啊啦。好啦，啊恁无想要去，我嘛无法度啦。啊，不过随同选调议员哦。 搁较安怎讲，就是咱理解的意思啦。我来传一挂水果，甲恁爸爸讲一声，让伊欢喜一下，吼。倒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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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倒
支持我乡亲去当家务啊！动山，动山，动山，动山！各位乡亲，各位朋友，感谢大家。要甲各位乡亲讲几句好话，各位乡亲，咱欢迎老议员。感谢感谢感谢各位乡亲、各位朋友，你对我的支持啊！拄只上新的选情给传转来啊，咱赢对手啊，九万票已经超过一半。多谢多谢多谢，最随同啊，而且宣布当选。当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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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恁阿水通会当有今仔的心情，拢是各位乡亲甲朋友，恁对我的疼痛，也佫有支持，才会当予我一个骨力，如果破事的在地囡仔会当出头天。我伫只保证，为今仔开始，我一定好好替大家服务，替大家打拼。多谢大家！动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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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其实，我今仔上感谢的就是我的太太明秀，伊一路安尼陪我行过来，有够辛苦的。而且，伊佫伫个我互人用谣言抹黑的时阵，全力收听，才会当予我有这个机会替大家服务。所以今仔所有的一切，拢是我的太太，甲各位乡亲朋友，恁的功劳。水通伫个遮，佫一届向大家多谢。多谢大家，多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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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辛苦了，多谢大家。谢谢你哦。李东啊，恭喜恭喜啊！我就知讲你一定会当选的啦。我是有需要你这样个这么有能力，又搁这么热心的人来替阮出头啊！金宝姐啊，我会记得你进前是用苗钱去给卢的啊。啊，即马等我当选才来讲这话。敢袂收万啊？那讲到这哦，落来怪迄个姓卢的甲咱使弄啦，害咱兄弟阿爹毙命啦！啊，啊，不过尾啊咧，我着抽得足紧的咧，
伊才输你这尔侪票啦。哎，安尼算起来，我嘛成功了嘛，吼。这种小话哦，只有你这种上头数才讲会出来。我跟你讲，你这种大骨头，我无在了，放开你啦。哎，嘛唔通安尼讲啊！但即摆伊选举都已经煞，大家应该哦，把这个恩怨放水啦，好吗？是不？以后咱大家还阁合作，赚大钱嘛，对不？我就不是偷个派过，会甲你种西瓜挖大饼的小林合作。水东，你唔通袂记哩哦，我即摆阁是庙里的主委啦。你若想着讲要伫商店街开发案内底分着好康的，你来阁靠我啦。咱两边较主讲来合作，绝对是有好无歹。而且你即摆选举阁开遮尔啊侪钱，连稀有那嘛煞袂去啊。敢讲你无想要连本带利，甲偷偷转来？以后要甲水龙合作的人真多，无差你一个啦。话是安尼讲，无唔对啦。也毋过商店街开发啊，你嘛已经准备真久啊。敢讲家己找你的吧，要甲协调一下。不一定，你也顺进一步消息，再来甲我讲。到有时阵看伊什么情形，才过来拍算。是啊，我咪赶紧哦，再来拜阮爸，甲阮爸讲这个好消息。你莫伫遐啰啰嗦嗦一大堆啊，水东，我赶紧回来。